广东省是南粤美食之都，相传在广东番禺沙湾镇有一位年迈的老婆婆犯了咳嗽，于是把姜榨成姜汁以治咳嗽，但姜汁太辣无法喝下，于是媳妇把牛奶倒入有姜汁的碗中。过了一阵子，牛奶凝固了，老婆婆喝了后第二天病就好了，因此姜撞奶就在当地流传开来。随着传闻提及，我们来到了沙湾古镇，经过川流不息的街道，穿过古色古风的小巷，路过古老的祠堂，我们来到当地的一家甜品店，叫上了几碗姜撞奶。不一会儿，带着浓郁香味的姜撞奶就好了。我认识姜撞奶有什么特点？因此，我们决定自己制作进行探究。在市场，我们买到了水牛奶和姜，接下来就能开始制作了。先把姜去皮剁成姜蓉，把剁好的姜蓉压出姜汁，牛奶倒入奶锅中，加入砂糖，中小火煮至微开后熄火，待温度降至70度左右时，倒入装着姜汁的碗中。静止1分钟即可凝结。为了更深入了解姜撞奶凝固原理，我们来到了梁球居图书馆查询。经过了解，我们得知姜含有生姜蛋白酶，牛奶含有酪蛋白和乳清蛋白，分别占酪蛋白的20%和80%。酪蛋白有三种形式，分别为阿尔法、贝塔和卡帕酪蛋白，而卡帕酪蛋白有两种构造 ：N 端富含2/3的缩水氨基酸。C 端有1/3的糖链亲水区域，酪蛋白少以单体存在，通过相互的作用，磷酸盐起到了架桥作用，形成大的酪蛋白胶束，卡帕酪蛋白起到稳定作用，通过输水方式使酪蛋白凝固。在我们身边又有哪些食品通过蛋白质变性而制作而成的呢？我们找到了炖甜蛋、双皮奶、豆腐花。双皮奶是利用蛋白质在高温下变性而凝固，
豆腐花是利用黄豆中蛋白质通过水浸、磨浆、点卤使其凝固。炖甜蛋也是利用蛋白质在高温变性下所凝固的。在众多令人垂涎的美食中，我们不仅能尝到美味，同时也要了解当中的科学知识。对于姜撞奶这种传统的美食，我们不仅要品尝，还要让这种传统一代一代的传承下去。